谁告你的同居了？谁告你的？一个正常的人愿意家里招臭虫吗，宝贝儿？没有吧？嗯，好吗？他是都什么叫配合不？沾边都不能沾边，知道吗？臭虫一个。疯起来连自家人都骂，汪小菲、张颖颖绯闻满天飞，大多实锤让人认为二人恋情属实，可张兰直播时却否认两人同居，还讽刺张颖颖是臭屎壳郎，说她配不上自家儿子，连沾边都不能沾边，没啥不敢公开的，臭虫一个上身了，自己一下就给他弹开了，若是一个好女人有啥不敢公开的，这话是明显在嫌弃张颖颖。有什么不敢公开的，那臭虫上身了，兰姐啪就给他弹了。嗯，有什么可不敢公开的，真是要一个好女人有什么不敢公开的，宝贝儿，啊，撑的你们都小黑粉儿。可之前两人不还是一起出去爬山吗？闹矛盾了还是为了热度炒作呀？